北极的冰风暴，全球冷飕飕。外国有些灾情，但这次对台湾呢，想不到是一个大商机。现在跟各位谈几件事哦。现在的耶诞节到新年，一直到过年，前几年旅游业根本动弹不得，现在是尾牙满了，旅游也满了。今天我坐计程车来到右旗这边的时候，计程车司机说：“哎呦，终于喘了一口气呀！过去2、3年日子真难过，现在人都出来了。”但整个台湾哦，好多的美景，先说真的漂亮。我们先来看武陵，武陵这个紫藤园哦，我个人非喜欢看紫藤。紫藤是一个爬藤的，然后它时间点很短，每天都会开那个紫色的花。结果呢，现在这个冰紫藤，哎呦，看起来跟紫藤几乎一模一样哎，寒流限定版，而且呢，那个水晶的冰柱真的好美啊，一片一片这样子挂下来，各位有没有发现，好像位在整个北国一样。这个就是在哪边呢？就在武陵的紫藤园，真的是美到不像话哈！各位如果有订到饭店的，有空去看看；有订到饭店再去哦。因为现在没有订到饭店的话，不要想说突然间有人会取消，现在满满的都是人哦。真的。那最近呢，不管是在南横，不管是在嘉义，不管是在南投，都出现一个事情。居然在台湾呢，能够看到所谓的冰瀑布。那这个冰瀑布呢，很像什么呢？就很像《冰雪奇缘》当中的艾莎公主去施魔法一样。突然间，她那个魔法一施，哇，长长的冰柱这样下来，不管是瀑布也好，不管是边坡也好，各位有没有发现一条一条的下来，宛如是跟瀑布一样。美到不行啊！好像瞬间结冰哦，真的好像瞬间结冰啊！真的是美到不行啊！不，这个在整个南横，包括在整个南投，也通通都有，而且不用走太远哦，很多的路边就有了，真的是一场景比一场景的一个漂亮。但最近呢，有一场景大家吓呆了，为什么呢？这个过去可是东北才有的一个场景呢，居然就在我们台湾的福寿山的蓝鹰湖出现了。出现什么呢？这个叫做冰封锦鲤。那个锦鲤呢，它没死哦。哦，它还在动哦，还在动。对，因为上面的冰已经冰住了嘛，对不对？对啊。那它下面呢，水虽然比较冷，它慢慢的游，慢慢的游，也还在动哦。可是呢，我们可以发现，哇，那个湖人不能下去哦，人踩下去，我们台湾不够冷哦，它那个冰还不够扎实，所以大家都是冰在那边玩，在那边玩。下面的鱼可是还在下面。悠哉的还在继续游哎，真的是非常漂亮的场景哦。那过去这种场景呢，台湾人要看，要去韩国，要去日本，要去中国东北才看得到。现在呢，在台湾武陵福寿山也就看得到了。但这波哦，来看到美国这次真的是出大事的。拜登总统特别说哦，这次的耶诞节，如果您要回家的，请第一个注意安全，第二个马上出动。然后这次的风雨大到什么地步，冰雪大到什么地步，你知道吗？这次他们说这个气旋呐，简直就是炸弹气旋，而且这个炸弹气旋呢，夸张到什么地步呢？伊利诺湖。伊利诺湖在美国的5大湖区哦，那去过美国伊利诺的都晓得，不管是从克利夫兰一直到水牛城，一直到芝加哥，那个是整个雪窝啊，冷到不行。因为北极风暴往下转，越过了加拿大的大平原，沿路都没有挡，就到5大湖区了。那现在冰大到什么地步呢？那个湖水打上来哦，又起不夸张，湖水喷上来直接结冰。喷上来就结冰哦，因为有风浪嘛，刚不是说有气旋吗？风浪打上来，雪直接结冰。所以呢，目前的状况像什么呢？好多人说这个怎么好像电影场景的明天过后一模一样？各位还记得那时候明天过后那个场景吗？整个路上满满的都是雪哦。那满满的都是雪呢，到处你知道现在好多人呢怎么办？你知道吗？第一个，很多人说那雪这么大，要不要叫整个警察，叫整个所谓的交通单位来？连警察自己都卡住了，他就说这么大的雪，我们也没办法出门呐。然后好多人呢关在家里面呢，结果关一关之后出不了门，你知道发生什么事吗？门被堵住了，门被冰堵住了。对，门被冰堵住了。所以呢，现在呢，水牛城现在的雪积一积50公分，所以这一波呢，美国的交通可以说呈现大打劫。那这次的耶诞节的交通呢，不管是美国、日本、韩国、中国各地都一样，只要是下雪的地方呢，飞机通通延。都延了，通通都延班。那为什么呢？因为冰雪真的太大了。现在跟各位谈哦，冰雪大到什么地步？传说中有人说这个叫水流成柱啊。这个水流成柱呢，现在也不用去外面看，就在家里就看得到了。各位，你有没有发现那个水龙头水滴下来，那个冰就在下面，然后就成为了结冰，对不对？越积越高，越积越高，水流下来，瞬间冻成冰柱。各位，就是在家里面。这个就在家里面，人家以前东北人说，哎呀，男生真的在户外尿尿要带根棍子，这个就是传说中的水流成柱。各位可以说冷到这个样子哦，这在美国的一个状况。但日本这一波不得了哦。
日本现在呢这一波的雪大到什么地步呢？一般不管是北陆啦、新泻啦、北海道本来就是雪区嘛，这次呢包括了东京、京都、大阪，全部通通都下雪。然后呢，金阁寺出现了传说中的雪金阁，整个金阁寺上面都是雪哦，很漂亮。但呢，北海道这次呢，想不到出了一个大事了。发生什么事呢？日本北海道地非常大，那因为人口不多，30几万，所以需要很多的高压电。结果这次高压电断了。高压电断了之后呢，让整个北海道有2万多户目前完全都没有电。那完全都没有电怎么办呢？就出现了很多不好的憾事。有一位老婆婆独自一个人在家，因为突然间没电，供电系统没有了，没办法就在家里面，因为太冷了就回天家去了，冷死的，冷死的。另外呢，就有一个人他就说：“哎呀，这么冷，家里面又没电，怎么办呢？”突然间灵光一闪，我去车上打开暖气总可以吧？他这个想法不错，结果进去的时候又起出大事了。什么大事？它的排气管，刚不是跟各位说雪很大吗？是啊，你如果正常排气管能够排气，没有大问题。他就在里面想说开了暖气，把车子的整个火打开，结果开一开之后，排气管被雪堵住了，一氧化碳中毒。所以目前呢，日本包括北陆、包括北海道，因为雪太重，电塔倒。电线伤人，然后呢，包括交通打劫，目前是11死77伤。但问题到这个地方还没有解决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为什么？因为今年日本迎回了观光年嘛，所以从耶诞节到新年，一直到整个农历年，多少人要去日本？对，那这个多久能够修好呢？一时半刻这个修得好吗？这个都要持续的来做观察。但目前北海道可以确定一件事情，目前是没有电的一个状况，很多地方都在缺电。好，来看黑龙江，黑龙江零下43度哦，又起。零下43度，人家说你是被豆腐打到，哎呦，这个豆腐打到会伤人了。这个豆腐多夸张，你知道吗？硬的跟砖一样，他拿砖头在劈，然后呢拿豆腐哦就把苹果砸烂了，然后还可以打铁钉，你看哦，他现在拿铁钉哦，抠，这么硬。哎呦天哪，这个豆腐真的是成冻豆腐了。这个冻豆腐可是跟砖头一样啊，所以呢，要如何把这些冻豆腐打开呢？用砖头，用斧头，一片一片把它敲开。在北京出现了一件事情，什么事呢？有一位商店女主人去休假，休假完之后呢，她整个店当中就有一锅金鱼，这一缸的金鱼呢里面有6只。结果去休假，他没有想到北京会冰天雪地啊！一回来，糗了，为什么呢？冰鱼，你看金鱼结冰了，瞬间冻住了。他拿渔网在那边敲，对不对？在那边敲，完全都卡住了。然后卡住完了，这时候想说，哎呀，这糟糕了，怎么办？这些金鱼是不是回天家去了？是不是死掉了？对不对？然后呢，因为人回来了嘛，供暖系统把它给打开，打开完之后呢，慢慢的恢复到室温，慢慢解冻，好笑了。居然能活，金鱼活起来了。但是我认为最厉害的是什么？你知道吗？鱼缸居然没破。对，鱼缸还没破。鱼缸居然没破，各位都知道冰膨胀的时候体积比较大嘛，它的鱼缸居然没有破哦。然后这是在整个河北的一个状况啊，想不到呢，金鱼生命力真是强。冷滴滴两样情，台湾商机无限，但希望国外这个伤害越低越好。